咱们新中国法律的话，让不让手机号？喂，老伴儿，啥事？哦，这我说也不算，得问问你姑娘，看她同不同意。好，我现在问她啊，先不挂，好。哎，老伴儿。你在干啥呢？这么晚了跑过来干嘛？这有点饿了，你不饿吗？不饿。出去吃点东西啊。几点了还出去吃东西？你看你都胖成啥样了，你还吃东西？去不去？不去不去不去。不用咱花钱，谁没花钱？吃。爸刚才的电话要请咱俩吃东西。吃。爸来电话，请咱俩吃东西。吃好吃的。吃啥？吃烧烤啊？你爸没说，反正就是吃好东西。不去。去我爸请客，你不去？这么晚了，去什么去啊？再说了，爸说请客，等到最后哪次不是我结账？怎么那是啊？怎么那个事儿不对呀？我不去。爸不是那样人。怎么不是那样人啊？哪次不是啊？出去说吃饭吃饭，完了说爸说他掏钱请客，到最后哪次不是我掏钱？你记不记得那上次去吃烧烤，完了然后爸说他请客，到最后结账多少钱啊？花了800多还是我掏的呢？你等爸请客，可真是的，铁公鸡一毛不拔，还等他请客，我可不去啊！爱去谁爱去爱去，我不去。你不去啊？有那800块钱，我买个包好不好？买两件衣服穿好不好？我才不去呢！爸，你听着了吗？你姑娘说你是铁公鸡呢。喂，爸。生气了吧？电话都挂了。爸问完之后，我先问问你呀，再征求你意你见。征求我意见，那你不挂电话吗？你怎么回那事爸不啊？让挂，爸等着那么回话呢，那怨我吗？你怨谁啊？怨我也晚了，反正也不是我挨揍，也不是我挨削，你这人你怎么那么坏呢？你不去啊？你不去我去找爸。我怎么？你给爸打电我俩话，去干嘛？打电话，打电话干什么？吃饭去。就你这爱吃饭，请你吃棒子炖肉吧。哎，你还吃你看你饭？爸咋样？生气呢？行，对，我去找爸，完你和真是爸脑子吃个缺饭。金。这怨谁呀？嘿，我去了啊。